寞了，难得有人和我讲话，只能和花儿讲话。你能看得见花儿，我只能闻到花儿发出的香味儿。你不会嫌我话太多吗？不，一点也不。我平时也不太和人说话。你知道吗？我姓铁，名叫无情。哦，这名字好怪。可是，听你的声音，倒不像是一个无情的人。哦，铁大人是你呀、啊！这瓜很甜，你吃了也好解渴。Thank you.